在隔路会吗？你觉得？我觉得我们在这边就是搞得大家情绪很混乱，就是一下苏林哥，一下在那边，然后一直道歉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在试探我们的歌路。我们觉得，我们觉得刚刚那种歌比较好的举手。你们比较喜欢去了的举手。那你们比较喜欢黑烟的举手。来找错路了，找错路了。接下来歌都不想听了，不要走。没有，最后一首歌了，最后一首歌。对啊，还是要讲一下，对吧？开心来到这边表演，然后人数比我想象中还多。对，然后我们是可爱胡小岛。救我一下！故意不接话。那再来我们要带来最后一首歌，这首歌叫做《City Ninja》，就是城市里的忍者。City Ninja， 对，这最近才在发布最火热、最红、最夯。好，这首歌在讲什么呢？就是我们都在这个都市里面，然后为了要适应这个社会，所以我们学了很多的技能啊，学了很多什么待人处事有的没的，就为了要让我们在这个社会上活下去。但是我们始终内心还有一块很中二的地方，我们始终不想配合，所以我们就是那个活在城市里的那个忍者。好，最后一首歌，不管是现场或者是学生，或是你是上班族，或是你是正在现在生活中过水深火热，这首歌就是送给你们。好 ，City Ninja。
对对，难得这么。